这是庄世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300首第3首，感遇4首之3，张九龄。其三，有人归独我，比你相高清。彼处下姑娘，演一团晚景。一些怀空意，人随感之间。非点你主家，何须为我先？第四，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，